好，那欢迎大家参与今天这个 Evening Round，Don't Snore Alone。我们今天邀请到那个享誉国际的陈医师哈，陈玉峰医师来帮我们分享这个动哈，就是上次许英硕医师有帮我们讲过哈。那这个我们今天陈玉峰医师又要来分享他的专业见解，那么欢迎陈医师。好，谢谢大家，谢谢部长，然后谢谢大家来参与哦。那因为时间的限制哦，所以我想就简短的开场哦，因为原本收到的任务是就是说share 一个比较 practical 的一些相关这个手术技术的一些东西。那所以其实我今天大概就是把重点并没有放在很多的 research 的部分，那反而是就是在怎么去执行、怎么操作，或者是一些实务上的一些东西，然后跟大家分享。那当然，动的这个全名的动是一个缩写，它叫 Distractional Osteogenesis Maxilla Expansion 哦，就是借由一个上颚的一个颚骨的一个扩宽，骨头的一个缓慢的一个横向的扩宽，去让我们的一个呼吸道能够得到一个扩展的一个状况。所以呢，我们也希望就是跟 Stanley 讨论之后，我们希望说，当这个名字呢，大家可以共同的去推广，将它叫做一个鼻颚骨呼吸道的一个扩张手术。那这样未来大家在跟病人解释的时候，也会是一个比较好说明的一个比较好了解的一个方向。OK， 那首先感谢就是Stanley。在很多的方面，就是将这些技术跟知识呢传达给我们，很有这个很幸运可以很快的去在一些问题上面向他请教哈。OK， 好，那首先呢开场我就用这一篇哦 C Medicine 的这一篇呢 Editor 的 Later 哦，告诉我们就是他就是说 OK。今天呢，我们在OSAS 的病人，就是 OSAS 的成人当中，我们去做这个 expansion， 它到底是一个迷思呢？是有可能的吗？或者是它其实只是一个乡野传奇哦？所以我最后呢，将它的一个结论放在这边。那他就讲到说，在不好意思，因为这边没有办法用 however when evidence， 就是说告诉我们说 non-surgical 的 expansion， 就是在成人里面做非手术性的 maxilla expansion， 是一个有可能成功的一个状况。好，然后呢，但是呢，就是他就说后来呢，那就是提到说我们是不是从 Audrey， 然后CG 跟 Stanley 的这一篇动的这一篇文章当中，他告诉我们说，是不是用一个 O2， 在一个以前传统在 maxillofacial surgeon 或者是矫正科的医师里面，他们的一个 O2， 然后呢，使用一个这个方法，然后呢，能够让我们帮助我们去改善或者是去处理这个 OSAS 的这个问题哈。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两段话的一个论点其实是非常的有趣，那其实也是现在就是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的一个内容哈。所以其实当以往在做 expansion 的时候，很多时候呢，我们是会有这样左边的这个状况，就是 only purely 就是只有 dental expansion， 也就是说我们的牙齿呢可能就是摆出去，但是呢并没有办法去得到一个像右边这张图片这样有一个好的一个 skeletal expansion。那因为我们知道，其实在我们目前或者是我们我们大家这个想要去处理的这些病人当中呢，它是一个我们希望它是一个 skeletal 的 expansion， 因为有一个颚骨的一个扩宽之后，它才能够去改善病人的一个呼吸道的一个阻塞的一个状况，去增加它的一个 nasal passage 的一个宽度，然后改善它的一个 nasal obstruction 的一个问题哈。好，那所以这个就是蛮重要，就是说为什么刚刚前面他讲到说adult 的 expansion 是一个myth 呢？它是一个或者是它是一个 reality， 因为在传统的一个
牙科的文章当中，在1987年这一篇文章当中，他就讲到说，在小朋友 pediatric 我们是可以用所谓的 RME 就左边这个 RME 的这个装置去做处理，但是呢，随着年纪的增加，我们知道我们的骨头它会开始慢慢的 maturation， 开始骨头开始慢慢的钙化，所以一旦当骨头钙化的时候呢，我们可能就没有办法，就是借由这个 RME 能够得到一个好的 maxilla extension。所以在以往来说，我们都知道说，真正就是能够做到 RME 的年纪，大概了不起的只有15岁左右。那你在15岁以后呢，可能你就在很多的文献上面，牙科的文献上面，它就讲到说，这个你可能就没有办法把它撑开。那所以你没有办法把它撑开的时候，那你可能就要借由 surgery assist 的介入来做这些的处理。所以在这个 surgery assist 的方面呢，那当然就在成人上来说，那后来随着一些技术的增加，或者是一些技术的演进，那就开始产生了这个 SAR、MARP 或者是这个DOM 的这个眼镜的一个产生。好，那这个是 RME 就是刚刚前面讲到的，就是Rapid Maxilla Expansion 的 device。那它跟我们等一下讲到的DOM，它的差别其实就是在于说 ，RME 它是大部分是用在小朋友身上。那小朋友他其实是有一个生长发育的一个潜能在。那所以你看到它这个装置，它就是中间有一个 screw， 就是有一个螺丝，它可以把它的两边的骨头给扩关。然后借由一个这个像这样子的一个牙科装置，把两边的上颚骨给做一个横向的开展，所以去改善狭窄的上颚骨的一个情形。那什么叫做SAR 或 MARP 动呢？其实我在这边就稍微简单的介绍一下。那在最早一开始的时候呢，在这边来说的话，牙科装置就是做所谓的 SAR。那 SAR 呢，它其实就是要做一个五处的一个 surgery 的，不好意思，等我一下，不好意思，它要做一个两边的 maxilla suture， 然后中间的 mid palatal 以及 pterygoid maxilla junction、pterygoid tuberosity 的 junction 的一个 disjunction， 所以要做5处的一个 osteotomy。那 MARP 呢，它就没有做所谓的surgery 的部分，它就是纯粹靠这个骨钉打进去的 maxilla expansion 的这个装置去做一个扩宽。那动的部分，它就是结合这两个部分呢，就是做所谓的有植入骨钉，然后再加上做 surgery 的一个 assist 的这个部分。所以这是简单的来说是这3个的差别。那在 literature 的文献上面呢，它也告诉我们说 rapid maxilla expansion 就是我们刚刚前面讲的 RME， 它对于 pediatric 的 OSA， 其实在 systemic review 上面，它其实是有显著的一个 improvement 的状况，它是一个很有效的一个工具。那所以说，其实并不是为什么前面会讲到说这是一个 old tool 或者是 in new way。那我们知道最早在文献上面，这个是 Sandy 分享给我的一个 slide。最早在1975年的这一篇文章当中，他就讲到了，就是310个 case 里面，我们使用 RME 去 for medical reason。这个其实蛮有趣的。我们是用一个牙科的装置去 for medical 的一个 reason。那它的结论呢，就是告诉我们说，这个 medical 的 indication 就是使用 RME， 它可能可以用来处理哪一些问题的病人。第一个 poor nasal airway、septal deformity， 或者是有 recurrent 的 ear nose 的 infection、allergy 的 rhinitis， 然后 asthma 等等等等，或者是之前做过一些处理之后，后来没有办法被expansion 的好。那当然，在1975年的时候，这些牙科的矫正装置并没有那么的风行，或者是它的装置的物理原理或者是一些器材并没有发展的那么好。但是在1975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其实大家就已经就是这篇文章当中，它就已经有这个概念，所以说借由这个expansion 上颚的扩宽来处理像我们下列的这些鼻子有问题、鼻呼吸道有问题的这些病人当中。所以接下来我就是想要整理一下我自己的感想，在台湾来处理的时候，因为包含了跟英硕跟英杰一起，就是共同大家可能的一个问题。今天我们在做
是哪些 case，我想哪些 case 我们可能也许要去考虑到说，OK， 我是一个 surgeon， 那我是一个 surgeon 的时候，我哪些 case 是可以做动，或是我怎么来跟病人说动？那所以通常像这样子的一个状况，我刚刚前面也介绍，它就是两个，一个是 surgery 的部分，另外一个是你要去结合所谓的牙科医师，就两个医师要去做一个合作的部分。那这个在一般来说，很多外科医师或者是我们传统的一个外科的 training 来说，很多时候其实是并不是那么习惯去与对方一起去协调的。但是在动这个部分，它就是你得去让不管是对牙科医师，或者是配合的医师，或者是病人，其实就会有这两个问题，就是我将它归类为两个，一个是 medical 的 problem， 或是 dental 的 problem。那在 medical 的 problem 来说，可能对病人来说，或者是对医生来说，你可能有所谓的 OSA、nasal obstruction， 或者他曾经做过 nasal surgery failure， 或者像我等一下会分享一个我的病人他就不想要用 nasal spray， 他就不想要吸鼻子，这个可能是 medical 的 problem。那当然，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这些病人他们有这些 medical problem， 那我们可以试着去告诉他说，我使用一个牙科的东西来改善你的这个 medical 的 problem。那对于牙科的问题来说的话，你使用动，也许你的今天的病人他可能有牙齿 crowding， 就是牙齿凌乱，或者是他的咬合平面是歪斜的，或者是他有一个很高的一个 narrow palate， 或者是他可能是在做矫正当中去需要，就是他本身就有这一个 dental problem 的需求。那我们借由动的这个术式去改善他的一个牙科的问题。所以其实动本身来说，它可以去解决 medical 的 problem 或者是 dental 的 problem 一起，或者是说今天我病人有医科的有 medical 的问题，我用牙科的装置去解决它，或者是他是有牙科的问题，我用了所谓的 surgery 去改善他的这个问题。我觉得这是动一个很好的 indication， 也希望可以等一下大家可以多多来讨论，因为我们在执行上面，因为上个礼拜就是英硕医师他其实一直在，或者不是一直，他就是有在提到说，怎么样子去告诉病人来接受这样子的一个处理，或者是怎么样子去让我们自己跟矫正科或是牙科医师能够有更多的配合。我想这个是我归纳出来的一点想法跟心得。那所以当然现在随着所谓的科技的进步，那英硕跟英杰他们两个都有用这个所谓的模拟计划的一个部分。那所谓模拟计划部分，它就是告诉我们我们理想的切口在哪里，那我们可以怎么样子去减少，比如说牙根，或者是像左上角它有一个第三大臼齿，就是我们的智齿上面的一个牙胚的一个 damage。那怎么样子是一个好的一个切口的部分，就可以借由这个virtual surgical planning 的一个模拟计划的协助，来帮助我们做一个更多的一个处理。那再来另外一个就是我讲到就是我的收费的部分，其实这个也是回答英硕医师的部分。其实我讲到就是说动这个处理，它当然是一个我们的一个手术，但它其实是两科医师去合作，所以在我这边的话，我的手术费用其实是大概是收大概3到4万左右的一个费用哈。那这个费用，那当然其实另外一件事情，因为对病人来说，病人当然都很关心所谓的费用上面大概应该要收多少。那上个礼拜其实徐英硕医师他有问到说，那你的矫正医师会收多少？其实我也借这个机会跟大家沟通跟分享，其实每一个矫正医师或每一个牙科医师，他们可能因为自我的自身的 training 的不同，或者是他们对于这个 case， 那我们刚刚前面讲到要做动的这些病人，他们很有可能牙齿本身就有凌乱的问题，他可能合并矫正的治疗，那治疗的时间的长短，或者是他牙弓之后排列的难易，都会去影响到这个收费。那当然每一个医师他的收费也会有所不同，因为他可能认为这个洞它是一个 adjuvant 多出来的一个治疗，也就是说病人他是因为牙齿凌乱的需求来做，或者是他可能是本身有 nasal obstruction 的问题，或者是 OSA 的问题，那我们是用动来解决，矫正只是搭配的，就是哪一个是主，哪一个是客。我想这个它其实是可以一个很灵活的一个很灵活、很弹性的一个操作跟使用。
那当然我知道徐英硕医师他在手术费在北部当然收的比南部还要高。那其实我也觉得说这样子是一个非常合理的一个状况，因为毕竟每一个地方它会有所价钱的区别或者价钱的差异。那但是呢，我觉得其实我们大家就是在我们这一个族群里面，我们大家 Don't Snow Group， 我们这个 group 里面，大家可以一起去试着让这个东西在能够做更多的一个推广，让病人能够有更多的认识，那更多的医师能够了解这个治疗哦。那所以我等一下就用这个很简单的 case 来跟大家分享我的目前的一个经验。25岁的男性 CPAP intolerance， 他的 AHI 是8.4，那最低的 low saturation 是88，ODI 是16.9。他最主要他的问题就是他有 nasal obstruction， 然后 loud snoring， 然后甚至醒来的时候会有 morning headache， 然后夜尿的情况。那当然蛮有趣的是，这个病人他就是说他 refuse， 他就是怎么样他都不想要用nasal spray 的一个情形。大家可以看到他的脸就是一个 Class 2的一个 deficient， 那病人也不想要做所谓的 MMA 的一个治疗这个病人他也不想要做 MMA 的治疗，那也不想要，他告诉我说他也不想要一直喷鼻子，那所以他也没有做过任何的一个 nasal surgery 的一个状况。那另外各位可以看到，它是一个 high and narrow 的一个 dental arch， 然后牙齿本身是非常非常排列非常凌乱的一个情形。OK， 那但是呢，这个病人他的 tonsil size 是grade 1， 然后 Freeman 的一个 palate position 是 grade 2， tonsil 不大，然后 uvula 也没有长。那我们帮他做 DICE 的时候，他在 villain 的地方大概是 AP Class 1， 但是他最大的问题是在 tongue base 的一个问题这个部分。然后还有当然nasal obstruction 是相当的狭窄那所以sorry， 所以我们就帮他安排了 OK， 我们就帮他安排了手术治疗。那这是简单的影片跟大家分享，我想大家都可以做这样子的一个 surgical procedure， 就是在 piriform 旁边呢，将我们的一个nasal cavity 做一个适当的一个剥离那中间那一个就是 piriform 的位置，然后用这个 reciprocating sew 就是 R sew， 将我们的上颚的一个maxilla 的这个maxilla sinus 的这个 anterior wall 呢，做一个 section 的一个动作，做一个切割，将这个骨头呢给切开。那记得呢，就是在中间那个地方要有一个保护的一个状况，才不会切穿你的nasal mucosa。OK， 好，那这样切过去其实就可以了。然后之后呢，再做中间的一个 MIPA， 那当然是两边都是对称的一个切开，然后再做中间的这个 MIPA 头的这个section 的部分。OK， 然后做一个适当的剥离之后呢，那我就是用所谓的一个 piezo 的一个器械，或者是没有 piezo 的话，用其他的器械都可以做一个磨出一个 groove 出来。OK， 将这个 groove 磨出来之后呢，那大概磨出这个 groove 之后呢，那我们刚刚前面讲的重点就是不要去伤害到牙齿跟牙根，所以借由像英硕跟英姐他们都有做所谓的模拟计划，会更帮助我们了解到牙根的一个位置。那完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做这个mid palate 的这个split， 就是用这个osteotome 呢做一个 split。的一个情况，就像这样子做一个 split 的一个动作，那所以你就可以看到他的牙齿就有扩展。然后这个病人我们就搭配做 GGA，OK， 那这个是跟大家分享，就是你可能在术中，你可能在治疗当中，你可能会遇到的问题，因为可能病人会问你说 ，OK， 那我做了这个 expansion 完之后会怎么样？那当然一个就是你中间的牙齿会开开的，另外一个部分呢，你可能在做 expansion 的当中呢，各位可以看到后面的牙齿有可能会咬不到。这个就是当我们做一个适当的骨头的移动的时候，它的后面的牙齿有可能会有这种malocclusion 的情况。那不过那是 temporary， 那当然也会造成病人吃东西短暂的时候的不方便。那这是我们刚刚前面那一个 case， 术前的凌乱跟术后的一个 maxilla expansion 的一个状况。那这个病人搭配有做 GGA 那 GGA 拉的是还好，大概6个 mm 左右。那但是当然各位可以看到病人本身他的一个下巴还是比较属于后缩的一个状况。OK， 那这个是我们的术后的一个 readout， 它的 nose score 从6分降到3分那 Epworth 的 score 从8分降到5分。
那 AHI 呢，在术后当然是术后大概6个月到1年左右做的一个 follow up data，AHI 从18.4降到8.7哦，那 lower saturation 也有增加哦。那简单的影片跟大家。影片的音效好像听不到。有听到吗？我们听不到影片的声音。哦，对，好，对，但没关系，可能好，没关系。他其实只是分享说，他做完之后，他的一个 nasal obstruction 的状况其实有明显的改善了。OK， 好，拍摄刚刚那个影片可能在放出来没有声音哈。那回到文献上来说哈，那个 Stanley 他在那个 otolaryngology 的 paper， 他就告诉我们说，其实这个像这个图上面，它就是动的它的 osteotomy， 就是做两边的 maxillary 的 buttress 的切线跟 mid palatal 中间这一个切口做 osteotomy， 然后借由我们在上颚弓中间的这一个 expander 这个扩张去将我们的牙弓还有我们的一个比较狭窄的一个 nasal airway 做一个适当的一个开展的一个动作。那所以呢，它平均在他们的这一篇文章当中，它的 mean 的 AHI 可以 decrease 从30.9到14.2，那 NOS score 呢就很显著的一个改善，从11.7到3.9的一个状况。那在另外一篇 paper 上面呢，他也提到说，其实在这75个 subject 里面呢，AHI 跟 NOS score 都是有显著性的统计上的一个意义，就是对于病人他的这个 OSAS 的这个 symptom， 还有不管是主观的或者是客观的这些状况来说呢，都有一个显著性的一个改善。那这是文章当中的一个揭露出来的一个图片哦。那以他的这个 case 来说的话，我们刚刚前面就讲到，也许他的这个 case 病人本身的牙齿是看起来是很棒的一个情形，他并没有所谓的一个明显的一个 dental problem 的问题，但是他借由这样子的一个手术，借由这样子的一个手术去改善这个病人他的一个OSA 的这个情形，去改善他的鼻子他的一个 nasal obstruction 的状况，然后最后再用这个矫正的工具，将他的牙齿做一个排列整齐，也就是说，让他的骨头去做一个上颚骨，然后在鼻骨的下面这个地方能够有一个好的骨头的生长，然后去扩宽他的一个鼻呼吸道。那其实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治疗，其实是相当好的一个可以combine 去处理，不管是 medical 的 problem 或者是 dental 的 problem。那只是当然在目前台湾或者是我们可能在做的一些困境上面来说，也许可能对于病人来说，或者是台湾的病人他的 awareness 并没有那么的多，或者是我们本身医师本身对于这样子的治疗也并没有那么的多的一个了解跟认为它是一个比较常规性的一个处理，所以可能我们在做治疗的当中，我们就会去执着于，或者是我们就会去疑惑，哎，那我的是不是病人可能会因为等等的一些费用，然后就跑走？那我都会觉得说，哎，回过头来想，那可是病人并不会因为达文西手术收的费用比较高而跑走啊，那怎么会因为我们收这个动的这个费用而跑走呢？所以其实这个是也很想要跟大家讨论，然后也希望说能够让这个动的这个舒适在我们这个 group 里面能够有越来越多人能够愿意参与执行的这个情况。那最后我就用这张照片就是很高兴这个 group 让我可以认识，然后也在 Stanford 的时候认识英杰跟英硕这两位好伙伴跟很好的一个 surgeon 那最后这一张就用学宇部长的这一篇 paper 其实学宇部长他告诉了我们一个新的一个观念，就是我们在做 OSAS 的时候，我们也许
我们可以未来就是在做我们的一个 palate 的 surgery 的时候，我们可以用一个 bi-palate surgery 的这个概念，不管是之前学语部长提醒我们，就是不管是软腭的部分，或者是硬腭的部分，我们都可以去我们都可以去对病人做一个良好的一个改善。那当然在未来来说，越来越多人投入这个的时候，我们就会有越来越多的一个 data， 然后能够来帮助我们的病人，然后让我们能够有更多的一个了解。最后就到这边，希望没有超过时间，谢谢大家。谢谢陈玉峰医师非常精彩的演讲哦，那让我们对于这个动的手术适应症还有它的手术的 outcome 有更加深入的认识。那我们时间有限，不晓得现场有没有这个我们的与会的会众有没有问题要提问陈医师？英硕有吗？英硕在线上，刚才吃面，被我们看到了。吃面也会被发现。你没有关镜头。那个峰哥刚刚一直 take， 我觉得非常的感动跟光荣这样子。然后就是我觉得那个峰哥那个 slide 做的真是好，就是那个适应症的部分，就是之前一直没有就是像峰哥这样想的这么清楚，就是这个洞是可以解决 medical problem 跟 dental problem 这样。那就是没有像，就是果然是要像峰哥这样子，就是这种大师级的人物才能够做出这种投影片这样子。你可以有北洞啊。其实你的问题是什么？时间有限，等一下断电哦。快点。没有，就是对啊，当然那个峰哥一直在强调说，那个病人不会因为那个听到那个钱太多，所以就跑走这样子。但是我想，就是跟达文西相比，就是这个动这个手术，它其实是有蛮长一段的恢复期啊。就是那你在那个做达文西手术的时候，你在跟病人推荐达文西手术的时候，你可以就是说他可能会有一些并发症，那比如说那个味觉的问题，可能会有那个就是咀嚼跟吞咽的问题，但是这些就是一两个月左右，大概都可以解决。但是你一做动就是迎接它的，有可能是就是半年到1年的那个漫长的一个就是矫正的期间，然后他就是要一直的就是去矫正科医师那边回诊，然后就是可能对病人来说这个心理的这个负担如果再加上他这个收费的比较高昂的话，那有可能就会就是让病人会觉得比较没有就是没有那么有信心这样子。那当然像那个峰哥就是提供那一个就是那非常好的 case， 就是我也是没有想到说就是其实动可以配合 GGA， 不过主要是因为我们之前做的那个动都主要是在可能就是 dental problem， 就是矫正的问题在做的动，那还没有真的involve到那个在做 OSA 的病人身上这样子。那我想就是峰哥是提供一个我们很好的一个就是做这个手术可以跟这个东西配合的一个跟这个 GGA 配合的一个这个方法这样。那我想请问一下峰哥，就是你在做那个 GGA 的时候，就是他那个是做法是就是先做动还是先做这个 GGA？ 硕哥，我们今天讲动，我们就不回答 GGA 了，好不好？没有，因为没有了，既然你讲了，对啊。我 echo 一下那个陈医师的讲，就是说，对，就是我懂陈医师的意思啊，就是说那个今天我们的主题是动嘛，那比如说 genial growth advancement 或者是我们其实有在做这个 tongue suspension， 其实我觉得那个是独立的 topic 啦。我觉得其实英硕你的问题提得很好，就是说那个我们都知道 OSA 只是 multi-level 的问题，那
洞解决一部分嘛，哈，那也许在烫的那边我们需要另外的1个小时来很专心的来整治这个探讨这个问题，这样。那我其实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顺序的问题啊，就是说，假如那个假如说动跟那个 GGA 是分开做，那是哪一个先做？那还有就是说 GGA 假如说是像那个部长的那个 biparietal surgery， 那是可以就是跟那个 UPPP 一起做，还是说因为我会觉得说，因为我们 UPPP 会有一个就是那个scar healing 的那个一个过程，它一开始的话可能它的伤口是很不稳定，那我会觉得说，如果可以做 UPPP 的话，可以先做 UPPP， 然后如果用动的话，用它是比较硬的这个撑开，可能可以放在就是后面，就是 UPPP 做完再做动这样。可能会拉的比较开这样。就不知道那个不知道峰哥的那个有做过，就是 UPPP 跟动一起做，或者说就是先 UPPP 或者先动的这个就是 case 嘛？没有，我看了部长的文章才想到说可以一起做。那也许我觉得如果才想到这2个都是一个 bipartite 的 surgery， 它可以去 address 这个 palate 的问题啦哈。那不过如果是我自己的话，我在想我也许可能会一起做，我可能会就是UPPP 加动会一起做这样。那你刚刚问我说动跟那个 GGA 哪一个先做，哪一个后做哈？我的话我会先做 GGA 做完之后再去做动。对，谢谢。我想我提一下哈，我还是提的是 ENT surgeon 跟这个maxillofacial surgeon 可能看的角度还是不太一样的。我想主要看起来动的 indication 还是在鼻腔嘛。那耳鼻喉科医师对于鼻腔的治疗，当然包含了鼻中隔弯曲、下鼻甲肥厚的治疗。那如果对我来讲，我看到这个病人可能有 dental 同时的问题，比如说 malocclusion 啊，或者是 high arch 的那个 hard palate， 其实我在 PE 的时候，我们大家会有 hint， 不过绝大部分 OSAS 的病人，大部分的病人在齿列或者是咬合上面可能都不会有问题，他的主诉也是打鼾，那同时鼻塞。那不晓得陈医师对于就说先后顺序上，比如说因为 ENT surgeon 一定会先帮他开鼻子嘛哈，那或者是下鼻甲肥厚啊，其实在大多数的情况好像在鼻腔内可以解决。那陈医师您觉得我会想知道说动在鼻腔以外特别是在这个 oral cavity 啊，或者是甚至是在 oropharynx， 您觉得他的角色，他治疗 OSAS， 你觉得他能够改善 OSAS 的地方是鼻子变通，还是其他的 level？ 谢谢新医师的这么精辟的问题哦，就是说，如果说啦，我觉得一个就是，当然我们就是说，如果说他病人反复的在做，或者是他做过nasal surgery，他 fail 掉，那当然这是第一个，我们就可以敲响我们的 alarm， 我们的一个警钟，就是说，也许可能真的在鼻子有问题，那在病人有这种 nasal obstruction， 因为我们知道 nasal obstruction 没有处理好，它当然会影响到我们做我们的 multi-level surgery 它的一个 result。所以我想第一个就是说，怎么样子去确保它的一个 nasal passage 的一个畅通，然后来保持或者是保存我们的一个结果，不管是我们做 UPPP 或者是做其他的 tongue base 的一个手术，让我们的一个效果更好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在鼻腔的部分其实是我们需要去address，它不见得可以治疗 OSA， 但是它可能可以让我们的 OSA 的一个状况可以改善的比较多。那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今天其实动本身来说，它虽然是一个上颚的一个扩张的一个部分，但是我个人觉得另外一个部分，它其实是 address， 可能 maybe 是我们的 tongue， 它让我们的 tongue 有空间可以放。有的时候我们的 tongue 可能是因为空间太小，就是因为我们的 dental arch 或者是我们的 space 太小，所以导致我们的 tongue 它可能放的位置是错的。那如果有听到吗？
有听到吗？有听到吗？哎，有听到吗？有哎，所以说，如果今天我们上颚扩得更开的时候，其实我们的 tongue 它可以放到我们的上颚的 oral cavity 的地方，因为如果我们的 roof 很窄的时候，我们的 tongue 一定是往后放。对，往后放的时候，那可能这个时候它就会去影响到我们的一个 airway 的一个状况，这是我个人的想法啦。是，谢谢陈医师的回复哦。那我们现在线上有非常多的我们的与会的这个专家们哦，不晓得对于陈医师刚才动的这个演讲主题有没有人要提问？欢迎大家踊跃提问。许医师要不要露脸一下？你刚刚一直被 Q 哎，英杰。对，来，我来帮你解除静音。峰哥讲得很好。有没有提问或者是你的意见？你最近也在做很多，一定要来分享一下。我没有，就是刚开始做，就是我那个病人是凑巧，就是他来主诉是鼻塞，因为那个是一个年轻的小女生，然后看诊的时候就看到就是她那个 high arch， 然后聊天的时候病人刚好说他本来就也有想要做矫正，所以我是顺水推舟跟他说，就是做这个洞，第一个当然是改善鼻腔的空间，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可以让就是他做 dental 的矫正的时候多得到一些空间这样子。所以你的病人没有打呼？没有那个病人鼻塞，对，是鼻塞，大概才15、16岁这样子。Okay. 然后后来我就想很久，就是说这个洞打开到底为什么可以改善就是鼻塞的部分？因为我想了很久想不通。后来我看了一下他们，似乎原理是觉得可以打开 internal nasal valve， 让它稍微大一点点的，就是角度的关系。OK， 好，谢谢徐医师的经验分享。其实我有一个问题，想要问部长，部长在吗？部长要现身了，对。哦，部长，就是其实我不知道，就是以我们的角度，就是我跟英硕啊，或者是英杰，我们不知道，就是以部长您的角度来说，怎么样子我们可以让这一个动这个术式能够让它为更多病人所接受，因为其实我觉得它可以在不同的程度上面去 address， 就像部长您的文章当中这个 bipolar 的这个 bipolar 的这个 surgery 的这个愿景。那当然目前来说，很多时候我们在台湾，我们的病人并不像美国那个样子。我是想问一下部长您的建议跟想法这样子。首先我恭喜这个玉峰玉峰的 PowerPoint 的各方面的演讲都已经是我觉得是大师风范的这个非常的棒。没啦。那至于玉峰刚刚讲的这个有关 bipolar surgery， 是我从去年开始一直想，这个部分是应该是在整个对病患来讲，我们都希望是 once for all 那台湾病人是希望吃 buffet 是希望能够有一体成型的治疗，但一体成型这个 bipolar surgery 的观念主要是软腭往前，硬腭往外所以这是两个不同向量的一个三度空间的成长。但是在台湾目前的一个状态里面，我觉得这个病人可能由口外转来 ENT 这样治疗会比较可行性比较高就是说 ENT 转到口外去还要病人
因为 ENT 的这个以 UPVP 来讲，它手术是一个时间是短的，那术后的恢复2个礼拜，这个事情就已经差不多了。但是以这个 DOM 来讲，手术完才是这个牙齿排列整合的开始。所以如果就实际情况来讲，病人从口外那一边来收病人，然后转 ENT， 然后同时来 Combine Surgery 这样的一个临床的实用性，第一个是比较高的，也就 Bypass Surgery 软腭向前，然后通手，然后重建口咽腔，然后这个口外来做这个硬腭的这一种的一个扩张，然后同时在牙科来做牙齿整合，这样的病人的来源跟方向是比较实际的。那第二个是，在以 ENT 跟口外的一个角度来看 ，ENT 做的是软组织，做 SMP， 就鼻子来讲，鼻塞的部分。那这个口外是做 DOM， 是做整个 nasal flow， 整个鼻腔的一个特别是nasal flow 的一个扩大。那这2个到底哪一个比较适合？那我想主要是还是看到底是 deviation 的比较厉害，有没有 allergy， 以及是不是整个就是 high arch 的一个 pattern， 让整个鼻腔底部很窄。我觉得这个是要看哪一个权值比较大。那对 ENT 来讲 ，ENT 的医生会觉得说，如果就鼻塞来讲，我先做鼻内的一个治疗，包括过敏的控制，然后下鼻甲缩小、鼻中隔弯曲的改善，甚至我们做一些鼻法的重建，这些在我们的临床病人就鼻塞来讲，都是得到明显的一个改善的。那我想主要是，如果是真的 high arch、nasal flow 很窄，那这些病人在 DOM 的话，他的占的全职角色就会更大。那第3个就是，当做 DOM 以后，哈帕的变大，烫是不是从这里边得到好处，舌头会更稳定？理论上我赞成，但是我是建议这个玉峰，你应该可以做一个 DICE， 就是说 DOM 之后，哈帕的变大了，舌头就比较不会往后掉。这是一个迷思，还是真正是这样？DICE 我想可以回答这个问题，不然我们理论上我是支持这个理论的，可是我好像还没有看到说，你这个做 DOM 之后，你舌头是比较稳定的，所以从这个部分会对减少 OSA 是有贡献的。这一部分我会建议这个玉峰您的病人可以术前术后做一个 DICE 来判断 DOM 对于稳定舌头是不是真正有我们想象的一个这个理论的一个状态。最后一个我想问玉峰，就是 DOM 做事实际上不是一个很复杂的手术，是一个很有效的手术，但手术完牙齿的整合的时间要很久。那你的术后的睡眠检查，如果是在半年的时候，你的牙齿还没有整合完，那这个时候是你要做 endpoint 的做你检验结果的时机吗？还是说你的术后的睡眠检查必须要等牙齿整合完以后再做？那是不是你的 DOM 的手术 endpoint 的时间就会延到1-2年以后？这个问题我想请教一下这个玉峰。陈医师，谢谢部长哦。那个目前老实说，我自己做动，然后有听到吗？有听到吗？有听到吗？有听到了。对不起，那个就是说目前来说，我自己老实说，我自己的 case 术后做完动，然后做完动之后，然后去做术后的 sleep study 其实我没有，就是部长问的这个问题，我没有办法回答，因为确实牙齿上还在移动当中。那矫正，那当然，比如像我这个 case 好了，他的牙齿非常的凌乱，那你做牙齿的矫正，它其实本来就需要一定的时间。那但是对于surgeon 或者是对于骨头来说，其实它大概半年左右，它的骨头就已经生长稳定，也就是说，
它的上弓，它的宽度其实它本来就已经稳定住了，所以其实它 nasal breathing 已经改善了，然后骨头已经稳定了，那这个时间去做沙，它是不是一个好回答这个问题？这样子，谢谢部长，谢谢部长。我刚刚这边听陈医师那边的那个声音有点 delay， 我不晓得大家其他医师有听得很清楚吗？大致上听得懂啦，就是有声音收音有一点小 delay， 对，我们可能回放的时候再看。那不晓得现场其他的我们与会的这个其他医师有没有其他的问题要问陈医师？因为时间有限，我们原则上希望1小时内把这个讨论会就 close 起来。不晓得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李展医师有问题吗？还是周主任、胡医师、林医师、林哲宏医师、林宏哲医师？对不起，蔡书伟好像在举手真的吗？有啊，他在举手。苏伟，快提。嗨，苏伟。有听到我声音吗？有。OK，那个我要恭喜玉峰，很成功的做很多动，很厉害，太厉害了！我以后可以有 case 转去给你了，这样。你自己开就好，我不要。你自己开就好。那个我想要问一下，我看到第8、18、19页啊，你上下好像都有做一些矫正的预备。那会那个就是关心有些病人会问到说，就是那个要做矫正啊，那是会上面一个 arch bar， 下面一个 arch bar， 还是牙齿要那个叫对绑？没有，这个是因为它这个是它牙齿凌乱，所以它其实上面跟下面都要放那个矫正线。那你可以看到那个缝线的地方，就是我做完洞跟做完 GGA 之后的伤口的缝线。其实它就是变成说，我上颚的牙弓扩宽，下颚的牙弓也要扩宽，牙齿也要扩宽，所以牙齿跟牙齿它上下要去match，那它的咬合才会比较好。那这张图片它的目的就是告诉我们说，就是可能就是跟大家分享说，如果今天你的病人做动的时候，你可能要跟他提醒说，你在某一个时间点的时候，你可能你的咬合是可能会咬得不是那么好的状况，因为你可能会有上下不 match， 咬不太到，那吃东西会不方便的情形。那不过当然，这个大部分的就是矫正医师或者牙科医师，他们有在做矫正的，这个当然都可以去 handle 跟处理相关的这些问题。所以那我这样理解，所以应该没有什么时间点是需要它上下对绑的，然后来增加它 stability 是不需要的吗？不用，因为我们 distraction 其实我们就只是很简单，将那个骨头的 suture 比较硬的地方将它给切开。那重点它是借由这个中间的那个expander 那个装置，它让它慢慢的把那个骨头给扩开。OK， 那我这样理解，谢谢。谢谢。好的，那由于时间的关系，我们请问大家现场医师有没有问题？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谢谢陈医师今天的分享。那我们下一次我们再找一个主题，可能下一次我们就来讲这个 tongue 可能我觉得 tongue 跟 epiglottis 的角色，那我们再看看有没有大师要来分享。那今天晚上就到这边，谢谢各位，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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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